案子这么难，为什么要坚持？就是为了让老百姓心都热着。咱们这个职业跟其他职业不一样，都是拿命拼出来的。我当警察为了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能破案吗？我们是刑警啊，关键时刻得顶得上去啊！那么多无辜的生命被枪杀，几千号民警日夜奋战，掘地3尺，我把它挖出来。你这怎么回来了？我怎么回来了？我跟祖师社申请了，我们2个留在这个案子上，这间办公室给我们留着。那你这回来了，你这家里人怎么办呢？家里人怎么办？我老婆说了，孩子大了，不用我们操心了。她也知道，我就算回去，案子破不了，我也睡不好觉，还不如留在这边接着干。能不能行？先不讲，良心上至少能过得去。哎，是谁喊你撤下来的？你傻呀？贴上。贴。省厅和州里的人虽然都撤了，但专案组是一直在的。我和杨雄啊，一直守着这个案子。钥匙和行长家里的财物呢，也都由胡伯保管着。1个星期汇报1次。省厅和州里面的人都走了，我们专案组只能撤了。谁说的？啊？只要有我们在，专案组就还在。严守纪律，严守纪律；保守秘密，保守秘密；秉公执法，秉公执法；清正廉洁，清正廉洁；恪尽职守，恪尽职守；不怕牺牲，不怕牺牲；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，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。我愿献身于崇高的人民公安。明海，我愿献身这个娃娃看起来眼熟。人民公安事业。这不就是那个跟你吵架的那个孩子吗？为实现自己的誓言而努力奋斗。穷欢欢的同学顾文龙。杨队，他，警员顾文龙向杨队报道。18年了，我们每个入队的新警察都要接受教育，勇壮两岸。秦总，2014年的时候，
我们清江出台了一项优惠政策，公务员30年工龄满50岁的都可以提前退休，享受正科。在基层，不要说正科，你干一辈子，就是能混个副科就相当不容易。明海符合这个条件，可以提前退休，但他就是不退休，他就是想要亲眼看着这个案子是怎么破的。这个案子要是不破，真的是这一辈子的遗憾，真的是，就是想要一个结果。这个清江两岸的案发现场，现在还保留哪些啊？这些年呢，我们清江市拆旧楼、盖新楼，这个录像厅没有了，行长家还在啊，行长家这个现场还在，基本上都保持原样的。那我能去看看吗？什么时间？现在吧？明天吧。秦总，咱明天回培兴就把明天的机票退了。好。来，那个锁还是原来的吗？不是原来的了，原来的锁怕别人有钥匙，后来局里面开会都给换了。秦总，这个法子呀，都是胡波想的，就是为了能够很好的保护现场。受害者家属他们要求保留原貌，那其实也是为了等个答案，等个结果。包括老杨和老金，他们为这个案子付出的真的是太多了。我要是保护不好现场，怎么对得起他们呢？秦总，你看啊，门口靠墙的那个桌子下面是陈小兰被害的位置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这边呢，这个地方是行长被害的位置，沙发是行长夫人被害的位置，这个是小娃娃遇害的位置。当时呢，这个犯罪嫌疑人是把这个煤气罐这个管子给割开了，然后后面那个电饭煲呢也通着电，被子上全都淋了酒，他就是想炸毁现场。得亏这个电饭煲啊开着保温档，而且这个煤气罐里面的气也不多了，窗子还开着，所以就没炸成。先不说案情了，案情我们也基本了解，说说你们的分析。哦，我认为呢，这个犯罪嫌疑人是早早就埋伏在行长屋外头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门锁没有撬动的痕迹。1点40分，娃娃要上学，门刚一打开，2个人就进来了。而且呢，当时邱安欢的脖子上是有勒痕的，对不对？根据这个勒痕判断，一定是有一个犯罪嫌疑人掐着他的脖子，然后另外一个在房间里面控制了夫妻2个人，控制了这个现场。你们当时这个煤气罐还有那个电饭煲、酒瓶、瓶盖都拿去捡了吗？捡了，都捡了。对，那半截衣架上面发现了4个连指的指纹，被列为了重要的物证，现在在物证室保管着。都有。都试过的。没有进展是吧？对。对，而且是行长中了2枪，头部1枪，还有腰部1枪。这个房间这个是邱安欢的卧室。这些年啊，一直保持着原样，就没有动过。哎，这个窗帘怎么弄成这样了？这个是我们剪下来的。想看一下当时这个窗帘上有没有留下指纹，结果也没发现。
蒋局长，你怎么来了？秦川同志吗？你好，你好，我姓蒋，蒋继忠。蒋局长，哎呦，您能来太好了。秦总，我听说昨天市局的同志跟你讲了两岸的事。我今天冒失的过来，就是有几句心里话想跟秦总说。老局长，这个案子的细节您最清楚，您多指教。指教不敢呐。小杨、小金，还有小胡，他们一直都在这个案子上，案件的细节他们最清楚了。18年前，他们都是些风华正茂的年轻人，现在你看，头发都要白了。秦总啊，你能来我们这里，我们都很高兴。这个案子是压在我们清江人心中的一座大山呢。案发当时，我带人在这里住了4个月，案子破不了。回去的时候，我这心都要碎了。当时我说，能不能在我任上把案子给破了？结果没有。后来我要退休了，我又说，能不能在我退休前把案子给破了？结果还是没有。现在我的愿望是，能不能在我的有生之年把案子给破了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老局长，您放心，我们尽力，我们一定会尽力。秦总，差不多了，走1万多步了，你再走，你这腰受不了了。你别拿我腰说事儿啊！我这腰，我媳妇儿给我治差不多了。你要腰不行的话，就坐会儿。坐会儿吧。清江两岸你怎么看？他们送过来的资料我都看了，要我说必须得干。这案子要是不破的话，对不起当年他们这么多人的心血，对不起他们这么多年这帮人的守候。真的，秦总，这个案子呀，这么多人，不是说大家不努力、没本事，是受时空条件限制。不光是清江两岸，还有很多奇案，就是因为当年这个侦办条件的限制，一直破不了。是，你要说侦破条件的话，清江这案子不算好，只有足迹跟指纹。好在现在技术提升了，侦破手段比以前多了，而且有好多事儿你不试，你根本就不知道行不行。但是两岸是个典型的冷案，你要是破的话，第一得等技术进步，第二必须得有人牵头，下大决心才行。那说到点子上了。我在想啊，这个它不是一个案子的事儿，它是我们整个刑侦办案的方法要解决。现在你看有大量的这个新技术用在侦破上了啊，那我们能不能换一个思路啊？搞一个结案攻坚行动，把那些结案冷案都拿出来，看看能不能把他们破了。您是说咱要搞一次攻坚会战？一次可能还不行，要陆续开展。秦总，您是认真的？你以为我说着玩呢？那我说一句不该说的话行吗？没什么不该说，想说就说。您说，咱们要破这些积案的话，会不会有些人他心里不舒服？那全省各地州市都有积案冷案，那不是每个案子都像清江这样巴巴的盼着您来，是吧？我说这个绝不是挑拨啊，我也不是怕事儿，我什么都不怕。我就是担心您，秦总。我们得保护好您。你说的这个我明白，谢谢你，小波。我的意思是，
从近几年开始啊，这个命案的破案率已经达到90%以上，甚至更高，啊，这大部分的案子啊，及时能破。但是命案，你就算有1%不破，那也不行啊，那不是生命吗？我们现在这个治安和管理水平上来了，可以说大部分的情况下，啊，人身安全能得到保障。那过去那些无辜死去的生命呢？他们的冤屈谁负责呀？你去档案室去查一查，有多少沉重的旧案啊？啊，有多少冤魂？我们刑警是要为这些人负责，不是为了负责案子的人负责，对不对？对，您说这些都对，但是咱要是一起积案都没破呢，那怎么办？大郭，这事儿啊，咱们得这么看，不能带着功利心去做。你不能想着什么立功啊，什么获得什么利益了，那这事儿咱们就不干，对不对？对。我相信，只要我们怀着一个公平正义的出发点，一定会有好结果。破案就是刑警的信仰，命案必破，不是说我们100%的能破案，是有案子就得破，不能停。秦总，前段时间您不是让发文通知全省各地州市的这个公安局，拿出多年来最棘手、付出心血最多，还有这个侦查工作已经步入绝境的案子上报吗？然后我们就发了文，之后呢，陆续是收到了几批。这些都是报上来的材料，还有一些照片啊、检材什么的没让报，然后我跟这个国家级还有唐一群一块儿这个整理了一下。流出这些材料大家都看了吧？看了。从今天开始啊，要连续3天从这里面再筛选一些，啊，我的意思呢，这案子再精，不在于多，啊，重点呢是抓一些这个残害妇女儿童，啊，作案手段恶劣、影响比较大的案件，不以侦破的希望大小来选，而是要从这个受害人和受害人家庭的这个伤害程度大小来选。明白，我们也是初步筛选了一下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小雷翻一下 PPT。第一个案子是这个2011年末到2012年初的竹城市的草河区发生了连续3起针对年轻女性的杀人案件。犯罪嫌疑人将被害人带至了偏僻处进行了杀害，并对其中2名女性的尸体呢进行了残害，手段是极其残忍，社会反响强烈，也是引发了这个群众的恐慌。这个案子是2012年省厅第8起挂牌督办的案子，专案组多年来也是进行了大量的这个侦查和调查的工作。草河案这个可以列进去。第2个案子就是临城市东陵县3个幼女下沟抓蝌蚪被残害的案子，这个案子也是10年咱们的督办案件，已经6年了。第3个案子就是这个清江两案。这3个案子都可以列进去。另外我刚才没看见那个梁城系列案啊，怎么没报上来？梁城那个案子我们也想过，但是主要考虑到吧，它过去的时间太久了，它最早的那个案子都快有30年了，很多现场都已经没了，还有一些线索什么都已经中断了。我再强调一下啊，我们这次侦破疑案啊，有一个原则，就主要抓这个残害妇女儿童、手段恶劣、社会危害大的，尤其是这个伤害未成年的这个案件，因为这个女性啊，还有儿童，是社会上最需要保护的群体。如果我们不能为他们做什么，那就是我们的失职。这样吧，你们先筛选一些，然后上报，看看这个厅里还有这个原厅有什么想法，好不好？好。秦川，我同意你的看法。不过有些同志也提出来说，
有些案件有 DNA 有指纹，有些案件什么都没有留下，怎么破案？我们破案既要考虑影响，还要考虑条件。严婷，那这些案子不是拎起来就能破，我可不敢说有这个本事啊。像吴老师、曹老师这种大专家，在这些案子上都工作这么多年了，我哪敢打这包票啊？但我是这么想的，这些案子啊，有这么多年的基础，再加上现在这个技术手段的提升作为支撑，还有我们这么多年积累的工作经验，那没有条件的，能不能有一些拓展呢？这些案子最多30年，最短的4年，就算我们这代人破不了，那我们努力了，也能给下一代留点东西出来，让下一代人接棒啊。我这个不是来干活的吗？我想把这个活干了。说得好，你放心大胆的干，经理全面支持。金川，加油！哎呦，师母，请传。吴老师啊，来了，来了。哎呀，好啊，好啊，把你叫来不耽误你工作吧？哎呦，吴老师，您千万别这么说，是我早就应该过来看您。您这还打电话我才过来，您别怪罪我就行。我怪你说什么呀？我知道你现在特别忙，全省各地的跑啊，这是好事儿。在其位谋其政，啊。川儿，去清江了吗？啊，去了。我正想跟您说这事儿呢。我打算把清江两岸，还有一些积案抓起来，搞一个结案攻坚行动。哎呦，谢谢师母啊。这我都听说了，所以这不就把你叫来，想跟你聊聊。哦。清江、梁城啊，还有其他这几个地方，我是都去过的。这案子没破了啊，是有各方面原因的。当时清江这案子案发的时候，我一直就认为这案子能破，结果没破呢，也不能说人家清江这就不努力啊。其实，他是受了这个时空的限制。现在这要重新调查这案子，这个难度是挺大的。老二啊，你能牵这个头啊，也是大好事。你现在这技术都这么进步了，必须得干，啊，咱们搞刑侦的讲究这个命案必破，那不是指100%能抓住凶手，但这个事儿必须得去做呀，吴老师。是啊，是啊，清江这个案子是个特别典型的冷案。与其他的案子不同的呢，是人心是暖的。人家州里、市里搞刑侦的和普通的技术人员也好，在各界的领导也好，所有人吧，都心系两岸，觉得不破这案子，这是刑警的耻辱。大家呀，就是要给受害者一个交代。这样，我觉得这也是最感动人的地方，也是呢最让人觉得有希望的地方。是。来，你看看，这样，这个是我参与过的这些案子，这些记录。是这里边有清江的，也有梁城的，不知道你现在能不能用上。我这个年龄啊，你这做不了什么事情了，贡献不了多少力量了。但是我总觉得这有一份，咱就算一份。哎呦，
哎呦，吴老师，这太珍贵了。吴老师啊，您是我老师，我破这些积案，还要仰仗您，要靠老一辈留下的这些底子，才能拖着我们下一代往前走啊。小二啊，这个未来呀，未来是你们的。刘林做了个表，都发到各位手里了吧？拿到了。我这儿呢也做了一个专家和技术人员的名单，啊，有100多人吧。雷主任，你看看有没有什么补充的？那挺好，这够全的。哎呀，我没意见。你是把刑侦这点掐铁儿摸的可以，够清楚。要干这个事儿必须得摸透，是不是？包括您在内，这些专家骨干，才是我们刑侦系统真正的厚实家底儿啊！我跟你们说啊，这次这个集案攻坚行动的根基打的到底好不好，可全要仰仗你们了啊！听到了吧？这个肩上的担子不轻。那我们先下车还来得及吗？别呀，你要是下车了，那担子可就全落在我一个人身上了，还不得把我给压趴了？真要下车啊？来得及啊！小刘，哎，把车靠边停一下，有人要下车。好嘞！别，师傅，别停车，对，开玩笑呢啊！哎，秦总，这次的攻坚行动是个很好的锻炼机会，我们肯定不会下车的。哎，你想下也不会让你下。这次咱们出来最大的任务就是锻炼你们年轻人，以老带新。再说你下车了，你爸爸都从旭城到清江了，那还不得跟我们拼命？对，没有人要下呀？没有，我肯定不下车。秦总呀，终于把你们派来了。哎呀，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清江。哎呀，客气话就不用说了，你看都来了啊，曹老师，这个曹阳、苏畅，还有雷主任啊，那更是急性子啊。这下车之后直接去那个技术中心看检材去了。哎呦，太好了啊！曹老师啊，有你和秦总在啊，我们这心里就踏实多了。18年了，我们就一直盼着咱们这个案子沉冤昭雪。我第一次见你们俩的时候，你们还是小伙子，跟现在曹阳差不多大。哦，就是呀。这就是赤子之心啊！这就叫把案子装在心里，扛在肩上。秦总，这个所有的情报、会议记录、调查报告都在这里了。专案组过来进行了多次翻阅，以前的材料都翻烂了，没办法，我们就和技术室商量了一下，把材料进行了翻拍，把原始材料又整理了一遍。好，你看，这个我们办案子啊，还是以审判为核心。我们这些结案不光要破，最后还得诉出去啊，所以这个材料必须得完善。啊，现场的东西一个一个都得重现，啊，你看看，啊，就这么一份材料，保存的这么细致啊，一份一份的都裱起来，这就是用心啊。吴老师跟你爸。好。1999年，我记得那年春节我爸没回来。今天呢，大家以前不懂，现在明白怎么回事了。那个疑问还有争论的地方都说出来，啊。好吧，然后我们再研究怎么解决。曹老师，您呢是大专家，我下面讲的这个话，只是代表我个人的一点疑问，绝对没有冲着您来的意思。杨队长，我们不迷信权威，不搞这个。你坐。你呀，放心大胆的说，把你的疑问讲出来，我们大家一起来解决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就先讲了。说，这个4连指指纹啊，就4根手指头都是斗形纹，
这个是非常少见的，还有变形。哦，只在现场出现过一次。那到底是一个人留下的，还是多个人留下的，还是一个人多次留下的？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？就是说，我们带着这个指纹，围着全国跑了个遍，就是比不中。那是不是这个指纹影响了鉴定结果？它还有没有鉴定价值？杨队长刚才讲的这个问题非常关键啊。这个4连指指纹到底是不是一个人留下的，有没有鉴定价值？会后我们会仔细研判。出来之前，我跟吴老呢也讨论过，因为以往啊，我们的技术手段有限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用现在的眼光看问题，把那些有争议的技术问题摆在台面上，我们重新思考，重新解决。曹老师说的对啊，现在这个指纹肯定是我们要重点研究的。秦总，我呢顺着杨队的话呢，我再说个问题啊。为什么我们带着这个指纹全国到处比都比不中？是不是这个人已经不在国内了？为什么这样讲啊？我们是通过犯罪嫌疑人现场留下的足迹掌握了他的鞋底花纹，可是呢，我们找遍了全国大大小小的鞋厂，就是找不到同款。如果这个人这个鞋是来自国外的，那这个人应该就是不在国内了。那或许这个人就不是本地人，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？雇凶，雇的外地人买凶杀人。秦总，他刚才说的这个问题，当年就有争议，这么多年都过去了，到现在，也没个结论啊。秦总，我想讲两句。你说，这个清江两案，当年吴老师的定性是轻财，但是其实我们内部啊也是一直有争议的。一部分人认定这个轻财，但是也有些人觉得是报复。那你自己呢？你自己怎么想的？你说说。报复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齐副所长的案子啊。齐副所长也是训练有素的我们的民警，但是我们发现他在遇害的时候啊，一点反应的能力，就是反抗的能力都没有，啊，就是尸检报告显示的是，他是头部遭重物击伤导致的，颅脑受损，引发死亡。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当时这个作案的经过，我们看一下 PPT。2名犯罪嫌疑人提前把这个灯绳剪断，埋伏在拐弯的地方。等到齐副所长一上楼呢，其中一个犯罪嫌疑人勒住他的脖子，另外一个犯罪嫌疑人用钝器击打他的头部。可以说，犯罪嫌疑人是精心筹谋，下手又快又狠。我觉得，不是抢枪，就是杀人。如果在当时那个环境下，单纯想搞一把枪，他通过其他的非法途径买一把都比抢一把来得快，他何必要杀个人呢？对呀，这个如果是轻财的话，那么他们肯定还会继续用这把枪作案。但是18年过去了，这把枪就再没有出现过。那么，齐副所长生前呢，他管辖的片区正好是清江最繁华、最热闹，也是最鱼龙混杂的地段。很可能他是在工作的时候得罪了人。是，我们现在在看这个行长的案子啊。如果真是轻财的话，他为什么不选择人少的时候作案，非得选择中午人最多的时候作案呢？而且，裘欢欢的尸检报告显示的是胸部遭利器刺伤16刀，而且每一刀都在要害部位。裘欢欢，这个是我的同学，我们可以设想一下，如果是没有恨的话，为什么这样子对待一个14岁的女娃娃？
那个小顾讲的我不太认同啊。当时呢，邱行长家的卧室被翻得很乱，东西丢得到处都是，连大衣柜都给翻了。后来我们勘查得知啊，行长家里是丢了2000多的现金，还有一些纪念币。这伙人明显就是冲着钱来的。而且我们发现啊，在这2起案子中，有一个犯罪嫌疑人始终穿着那一双鞋。这双鞋在齐副所长的案子里已经沾上了血，有钱人早就扔了，他为什么没扔？他没有钱，他要洗干净了接着穿。哎，明海，这个钱呢，他是可以顺手牵羊拿走的啊，这个和报复不冲突啊。这个邱行长呢，他业务能力强，在工作中树敌也很正常。我们在查案的过程中啊，掌握了一条线索。他当年这个竞争过这个州里分行行长的职位，结果呢，他败给了一个叫这个贾东贵的。邱行长倒是没有说什么，这个贾东贵却到处说邱行长的坏话，两个人就有了矛盾。还有啊，那个行长的膝盖上的轻伤，表明他很可能在地上跪起过。还有手腕上的那个勒痕。有可能是被手铐铐住过，也就是说，犯罪嫌疑人很有可能对他进行过拷问。哎，你这个拷问过，可不一定是报复的啊。那说不定犯罪嫌疑人只是问他钱藏在哪。哎，老金，如果是钱财，那齐副所长身上的钱为啥没拿走啊？时间仓促，来不及。哎，如果是报复，那犯罪嫌疑人选择齐副所长和邱行长，那就不是偶然。这2个人一定和犯罪嫌疑人存在着某种关系。或者说是行长和所长之间存在着某种关系，可是后来我们走访调查了这么多年，结果呢，行长和所长根本就不认识，不存在任何的关系，这2个案子也找不到什么结合点。这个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现场呢，没有找到邱行长夫妻2个人的身份证，很有可能呢就是被犯罪嫌疑人拿走了。如果说是他们抢钱的话，那为什么不到银行取钱呢？你这个说的不可能啊！当时又没有监控，又没有田野，完全可以想拿就拿。没有这个可能，他也许是害怕呢。那如果你拿到身份证，你会不会到银行去取钱？你也不敢吧？他怕什么嘛？他这个样子的人。好，挺好啊。今天这个会就先开到这儿啊。大家能把心里面的这个疑问啊都说出来。就是今天开会的目的。清江这案子18年了，各位把这个案件的点点滴滴还能记在心里，这挺不容易的，下面呢，我们要着重的做3点工作啊。第一，把案件的性质要彻底搞清楚，是侵财还是报复，这个决定了我们的侦查方向。第二，这个手头上的物证怎么用？不管是指纹呢，还是这个鞋底的花纹都要得出一个结论。第三，要重建现场，重新把检材再查一遍。既然那个现场留下了指纹，那就说明犯罪嫌疑人在作案的时候，他不是全程戴手套。那有没有可能在其他位置还留有指纹呢？得查，要查清楚。另外呢，还有弹壳。犯罪嫌疑人开了3枪，我们只发现了2个弹壳。另一个呢，是还在现场呢，还是犯罪嫌疑人带走了？这个都得搞清楚啊。另外呢，有没有检材能检出 DNA， 也要核实一下。这案子你怎么看？你看出来了吗？杨队他们内部已经开始吵架不统一了。这案子尘封18年了，这专家一波一波的来，你说一句，他说一句，我估计这帮人心里自己也打鼓，都不知道该坚持哪种想法是对的。 4个指头都是斗纹，还是连着的。你看我一个斗纹都没有。像那种情况，比例占多大呢？你说？哎，会不会像他们说的那样，这4个指纹
是一个指头一个指头按上去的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也怀疑这4连指指纹能不能用，是不是？我感觉像。要我说怀疑没用，就一个字儿干。你要是现场勘查结果里边没有新物证，那4连指指纹那就是唯一的希望，你就得用，往死里用，知道吗？你这豪情万丈的口气，只打算在清江好好干一番。你就别提了，我这清江这爆炸案子干一半，江山过来截胡了，我这一身的劲儿没使出来，这回好了，秦总又把我带过来了，清江两岸我这一身劲儿我挺等着往外使呢。就冲你这干劲儿，我看好你啊。不是你干嘛呢？趴那半天了，蹲兔子呢，一动不动的。什么？蹲兔子？对。你要说蹲兔子，哎，还真是蹲兔子。你别着急啊，一会儿这兔子就出来了。什么意思？几点？没人呢。谁呀？快了。哎，那是秦总吗？那是。出来了。是不是秦总？干嘛呢？搁那儿？不是你说那兔子就是秦总，合着你拿秦总来算的？我什么都没说啊，兔子你说的。不是，你是怎么知道他能出来的？这就是跟秦总办案攒下的经验。秦总的脑子就是机器，一沾上案子，马上就停不下来。他琢磨事儿的时候就出来溜达。你看，脚跟脑子同步，有意思。秦总，哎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秦总啊，我跟您一样，脚跟脑子同步琢磨案子吗？琢磨出啥来了？我们想听听您的想法。开会的时候您也没肯定杨雄他们谁说的，也没否定他们谁说的，您是不是有自己的定论了吧？也不是有十足的定论，只是觉得这种场合要多让杨雄他们表达，办基案，他们是主力，我们上来就给定论，那对他们的信心是一种打击。